啊、我相信大家看到这段的时候应该是香港时间早上九点半左右了、啊、暂时都没有任何加速的事情发生我一刻、嗯、但是没人知道的知道即是黄之锋会被拉是一个悬念来的现在到今时今日已经一个我估计已经去到可以马会开彩的地步了、嗯、但是、啊、黎智英和、啊、周庭被拉这件事已经是一件很加速主义的事件大家知道、啊、黎智英被拉在美国一定很引起很大反应你去到彭斯出 post 喐你中国政府很大件事彭斯没说了很久彭斯还要出回黎智英跟他会面那张照片这个是一个很象征性的意义即是说明就是美国不会不看这件事的我告诉你星期五那張會那張制裁名單就一定打 X 我不用說的那個肯定有禁押得禁押因為你拉錯人你拉了一些不應該拉的人但是你黎智英跟美國 政界關係有這麼千絲萬縷你就去拉他你還要通緝 Mark Simon Mark Simon 是 Republican 那些人拉人都不扎一的亦都不看清楚拉哪个那就抵你死了这个就是环社会不了解当地文化的问题好了跟着在欧洲欧洲同时 connect 埋欧洲同时 connect 埋有的有的没错黎智英他传统上他就不是跟欧洲接的因为他是跟美国的关系 close 很多的那么但是为什么今次欧洲无端自己着机你记住欧洲现在是假期的不是公众假期但很多人已经出了放假即是那些、路轨要维修那些就维修、要、很多 公务部门的、文件呢你迟些先来我不理的现在然后出去吃饭的地方呢没什么人的就算夜晚七八点平日很多人的餐厅呢都剩了很多的 随时有位去吃东西不是突然间经济不行是因为那些人是 Superpulse 走出去所以叫、啊、Boris Johnson 的声明有少少加行货但他都更加了差的原因喂大佬你真的随时就是一个电话打过来跟着哇顶你拉人你这样拉人真的你临时都要即是怎样那些预制罐头都要拿出来回应当然实际上之后怎么回应当然大了很多倍但是另一方面就是对欧洲人来说黎智英那个最伤害的画面在哪里呢是那班黑警 PTU 进入一传媒大楼搜查的那一幕那一幕很差的那一幕因为你这么多黑警 PTU 进入一传媒大楼搜查你只会这样一样东西就是纳税党纳税党以前是这样拉封武馆的所以2016年土耳其埃尔多安政府走去用差不多的手法拉布管画面都很鬼似的他令到德国和土耳其关系进入冰点因为那些国民觉得 你有搞错这个同个纳粹党这样的国家做朋友你怎么行的你还有很多土耳其人很支持埃尔多安跟着那些德国人就觉得我们跟这些引入了什么移民入的究竟这班人是不是会忠于德意志的民主价值的哇整件事着晒机啊大佬即是着机那件事是这样来的其实即是很多人不明白是什么原因我现在我就告诉你什么原因个原因就是这样解你还要你想想我给个画面大家看你就明白我不是帮德国邮政做宣传但是德国刚刚出了这张邮票什么叫 press fire 你看到个画面你大家估到什么事 press fire 刚刚你出现一张邮票讲新闻自由你在香港出现这样的事跟着那些人在个邮局的橱窗见到这张邮票这个因为近来在 sell 这张邮票近来很多邮局都在 sell 这张邮票跟着你看个报纸新闻跟着哇整班黑警进入一传媒大楼搜查
跟住你见到邮局卖紧呢张邮票，甚至自己黐紧呢张咁嘅邮票，喂，你点会睇香港嘅问题啊？喂，件事好 odd 噶，其实 odd 到冇朋友，真系好 odd 嘅呢件事。诶，咁啊，你黐紧张邮票，寄紧微信片，或者寄紧啲即系 local 嘅信，呢个系 local 主要俾 local 信，因为 local 信系九毫半欧罗，咁当然。你加少少钱，你可以寄国际嘅，寄国际普通国际邮件，即系最低消费过一欧。好啦，你依家你黐紧邮票，你黐完邮票寄完信，跟住你见到咁嘅画面，即系当然有啲人系得猪啊。问题就系对有啲唔系得猪嘅人嚟讲，我觉得哇，你 Angela Merkel 唔出声。你依只邮票出得好虚伪喎，全部冇乜压力噶，唔系哦，即系已经成件事系黐线嘅。你对欧洲人嚟讲系，喂大佬，你过鬼晒界啊，大佬！即系对欧洲人嚟讲系，你搞乜啊？你班人你想点啊？所以你见到欧盟着晒机噶，欧盟点解放假都着机？好简单。歐盟放假著機就是因為那個是越過了歐洲人的紅線，即是對一個普通住在歐洲的人是很清楚發生的什麼事。你還要每天看公共廣播系統，你一看或者你沒有看 Twitter 那些，我一看哇大佬怎麼行啊。所以你這個是推到歐盟冇办法再采取任何所谓对话手段，仲对话？你见到依家仲对咩话？同纳粹党对话嘅事啊？欧洲人有常识都知道，同纳粹党系对话唔到噶啦，系咪啊？都系嗰句丘吉尔 Darkest Hour 嗰句对白就系、是：当你个头已经喺个老虎个口嗰度先，你仲同只老虎讲道理？我真的如果整个广东粤语版，我就话你傻的嘛，那件事就咁简单嘛。所以几次欧盟冇得让啊，欧盟让唔到啊，因为周庭俾间件事又系抗啲欧盟啊。点样抗啲欧盟？好简单嘅嗱，德国好景仰，欧洲好景仰啲女革命家。你个周庭一个弱质千千。的女士，你说她违反国家安全，你违反边忽国家安全啊？我想问你，现在你这班人的行为跟以前纳粹党即是拉即是那些白玫瑰运动那些学生啊，或者以前镇压Rosa Luxemburg 即是卢森堡，即是卢森堡那铺有什么分别？你知道共产主义有一个叫卢森堡主义的，我想问有什么分别？我看不到张中的分别。对欧洲人看到这些画面有没有搞错？即是你当你用一个普通的欧洲人的角度去看问题的时候，你就知道今次一定抗争欧盟。这个就是搞政治不顾画面，中共真的一路就只会一路输下去。搞政治，普京是奸狗的，普京多少都仲顾啲画面，他不是不顾画面，普京始终一个奸狗的政客，习近平就完全是赤裸裸的野蛮，伪君子都费事做，普京是伪君子，习近平是真小人，是真牛民，这个就是个政权的本质，这个是很清楚的，所以这件事是我觉得，即如果搞到欧盟着晒机，或者欧盟对港政策有进一步的，即跟美国同步 synchronize 的，这个是很正常。因为有些东西过了欧洲公众普遍容忍的界线，欧洲人都不是很喜欢你远方的事情，因为欧洲看新闻不是那么容易得到远方的资讯。那问题就是如果那些画面好同啲歐洲歷史一啲悲劇 connect 埋嘅話，又作別論嘅呢個係，即係呢啲就係搞政治唔顧畫面，即係
點解我成日以前最初即係做 live 嗰時候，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喂，你睇畫面，星期日要一定要上 Tucker Chow 啊嗰啲遊行嗰啲，我係有咁樣講。個原因好簡單，個原因就係因為你一定係要計準個時間，然後令到嗰啲公眾有機會知道你嘅訴求。歐洲星期日冇乜新聞嘅。所以之後就你叫反送中嗰時啦，歐洲嗰啲電視台全部 live 嘅，見到係有原因嘅，即係好多人打國際線唔記得咗，即係最初其實最好嘅幫香港人係德國人咧，咁啲人就忘恩負義。我成日覺得我好憎啲葉普成嗰啲友仔就係依樣嘢，亂噏廿世嘅，當啲人金魚記憶嘅真係葉普成呢班人，即係葉普成啲人又中意分身咧，即係好似有個加拿大有叫 AGM 嘅人可以為咗上國會自己即係。博出位一個人同時戴住 Hong Kong Watch 頂帽同 ACHK 頂帽，我真係未見過呢啲咁嘅搞國際線嘅行為。老實講，我真係我唔係好想評論加拿大嘅政治事務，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呢啲就係典型嘅熱狗所為。即係 ACHK 係咪一個值得支持嘅組織？我好有保留。一個人戴個人頂帽呢啲 N 個分身嘅做法係熱狗最中意做。我覺得就是這些人在我眼中就是你扮王，我是實會捉到你的證據。那好了，講完歐洲這條線，即是這些歐洲線的東西，我相信我估除了我分析之外，沒有其他人會這樣分析。因為很多時候你記住分析政治這件事，你一定分析政治一定要落實到去平民百姓的生活，打國際線一定要很清楚別人的生活習慣，即是好像我剛才說的 Press Free Freiheit 的郵票，你貼緊這個郵票的時候，你看到這樣的新聞，你這麼諷刺，你的政府有位走，你的政府一點位走都沒有。即是有機會我看看，如果我真的想試一下，如果寄這些郵票的明信片回香港，會不會違反國安法？即是如果這樣都違反國安法的話，我覺得這個世界都 很瘋狂的，我覺得real crazy。 現在間間郵局都買到的，德國周圍都買到，如果有朋友在德國的話，叫他寄張來香港有些意思的。那個是好了，周庭打成功的一條線，這個就肥佬打不到的日本。我想跟大家說一件事，日本呢自幫孫中山搞革命賴咗嘢，孫大炮走咗數，冇將蒙即係滿洲同蒙古等關外地區交俾日本人之後咧，即係再加上日本冇嗰、那個好強烈嘅民主主義信仰咧，日本就冇點幫手啲革命嘅，好正啊！之後就冇嘅。日本喺二次大戰之後庇護台瑞嘅。嘅啲意見人士咧，個好大原因係因為佢用特別永住法嘅，其實即係如果你係前日本國民，即係指韓國同台灣，曾經俾佢統治過，佢係會批特別永住身份俾你一路留喺度，佢好惡意嘅，其實因為佢但係不情願嘅情況之下，將依啲地方交出去嘅，佢仍覺得嗰啲係日本嘅地方嚟嘅，心底裏邊。所以台灣人和日本的感情，或者日本人對台灣的感情和日本人對香港的感情是兩種層次的東西。日本對香港的層次某個程度上是那種和香港那種脫亞入歐那種仰望那種關係，但是台灣和日本的感情就是那個是他以前的地方，不同的，這個大家搞清楚，很不同的，這個日本文化的一個起點嚟嘅，但係周庭佢可以講係可能會改變咗日本嘅習慣。依次點解？因為日本周庭首先佢個背景可以即係走出嚟嘅背景，第一就係嗰啲日本好想入五眼聯盟，即係五眼之外加一，五加一呢個第一。咁如果要做呢樣嘢，日本係要成為一個俾人公認係一個民主主義嘅國家先得嘅。咁佢好多任務上佢就要負起嘅，呢個一嚟。第二個方面就係
周庭在日本的人气是很犀利的，即有些人说唉，因为周庭卡哇伊而已，喂，日本整街都卡哇伊的 女仔的，是不是啊？你想想最多卡哇伊女仔是哪个国家？但是卡哇伊还是卡哇伊，卡哇伊能够讲到政治的周庭独就只此一家。而且大佬，你国民思潮的运动是日本年轻人没有做到的，那种热血，那种对政治改变那种热血，你想想日本已经 停滞了世界停滞了多久啊？大佬，日本的民主是人家卻眼中呃下去的，所以你一个李登辉一个周庭在日本人眼中是神来的。但是、李登辉就是用武士道贯彻武士道而达至自由民权运动的效果，这样东西是真是神级的存在。所以入帝李登辉始终他前半生曾经是日本人，他曾经有癌尾症癌这个名字，所以对日本人来说李登辉是一个很奇怪的存在，但他都仍然算是一个日本人的存在。周庭不是，周庭是一个他们一种漫画上至存在的热血的少女，现在在现实上出现，他还要被人拉了，那 你怎么可能帮他呢？日本漫画很影响那个人的思维、我不知道为什么香港人看日本漫画看了这么多中二病出来，真的成堆中二病，那些艺弱半通的搞得出来，原因就是那些其实本身是中二病的人，中二病搞搞就变成头功。但是日本来讲，他们觉得喂大佬，你这个周庭是一个即或者学文思潮的存在，是一个热血的存在，热血是日本人他们希望有但他们做不到，日本成日都觉得是香港是一个是他们做到他们想做的事，但是偏偏的即香港人做到他们做不到的地方，很奇怪的香港这个城市脱亚入欧的开始。咁你依家就係、是、哇，周庭咁样被拉，佢哋觉得就係真係要帮呢个人，所以你见到 Twitter 能够喺咁占有咁重要嘅地位，你觉得嗰个係无端端作出嚟㗎，石头爆出嚟㗎，梗唔係㗎。日本你个日本好似香港咁，香港就可以喺 Facebook 呢啲人呢自己围威威㗎，制造大量假 traffic， 嗰度你以为嗰啲人好劲嗰啲 page，这个就是香港就做得到的，这个就是 Facebook 香港有限公司的问题，陈述的问题的，这个是。但是你日本 Twitter 世界是做不到的， Twitter 是会打击打假户口的。你还要那些有大量五毛不停唱衰的周庭的。你这样都可以拿到这么高的位置，你知道这个一定是大件事，这个是完全牵动日本民情。日本的记者是立刻报道周庭被捕这件事的，大哥几乎跟香港同步。周庭被捕的时候，大哥我是你去到什么地步，就是我看了日本 Twitter 全部响晒机，我会看日文 Twitter 的嘛。好了，日文 Twitter 响晒机都不得止，是我认识的日本朋友在 Dusseldorf 认识的日本朋友问我香港发生了什么事。喂，你去到这个位置，你知道很大镬的，其实。所以这是光速主义。如果你比着我，你说黄之锋被拉固然大镬，但周庭被拉是个大镬程度是同等甚至更严重。你说黄之锋被拉或者美国就肯定响晒机，德国就肯定，你试下黄之锋被拉，我可以预测就是图片报和世界报的集团一定起写一个牛头铲到你 Angela Merkel 点啊，想天花板为止。因为我几乎可以九成肯定的，跟着其他的 media 都会跟着，就说铲到 Angela Merkel 上天花板，那些 Angela Merkel 的友仔就 回来拍，就是暂时 post 一 post 个 summer post summer post， 然后回来想想怎么搞，一定是这样。你跟着你说周庭， 你跟着你说 美国着晒鸡，跟着你黄之锋被拉，我觉得他日本未必有周庭那么大，反正问题就是周庭已经卷了个大雪球，你加上黄之锋卷下去的话，那你自己想想。安倍晋三还有可能政策上跟你习近平
有啲人话、哎、日本政棍唔跟民意，大佬啊，自由民主党嗰边啲人都唔，佢见到又有民意又有美国嘅压力，佢冇得唔做噶。你谂清楚，你仲要鸦片民主党即刻我出嚟抽水？鸦片民主党班有废啊，都唔至于冇战斗力噶嘛。咁简单噶嘛嗰件事，所以你话拉周庭加啲肥佬嘅，跟住之后拉黄之锋，肯定光速主义。今个礼拜五嗰个咁嘅周学嗰、那个制裁名，明打一定劲精彩。我真老实讲，依家呢个时势就系、是、中国以为今日吓到香港人，你谂清楚、哦，呢、这个唔系吓香港人嘅手段嚟噶，唔好意思，全世界睇住你。你甚至就係你諗住哦，揾啲人扮黃滲透海外啲華人組港人組織就得咯，加拿大就深受其害啦。你覺得得？我唔覺得得喎，依招。I don't think so。葉普城呢啲咁嘅手段，遲早會俾人篤爆。老實講，我係唔理，我係少理加拿大嘅華人港人政治，係因為我驚煩咧。話俾你聽。我都唔係唔知道加拿大政治有幾 corrupt 嘅，我都多少知嘅。我更加唔好講嗰啲即係加拿大某啲港人組織嗰啲核突食相嗰啲嘢，我都有所聽聞嘅。加拿大華港人政治係一啲好複雜嘅嘢，本來我唔想嘅，但係依家你中共覺得咁樣得啊嘛，玩心化咁嚟搞我國際線，國際線最弱應該係。加拿大，因為英國人醒好多噶，英國人。你想講我以為得啊？唔好意思，係唔會得噶，你係唔會成功。今日呢一節早上呢節講到呢一度，咁啊，睇下我一覺醒來係咩世界？一覺醒來換了人間，咁啊，講到呢度先。